那我们先看填充第一题，像第一题啊，他说这个高斯符号 x， 这个是啊，这个就表示高斯符号了。那要求的是说，那高斯符号 x 减掉 x 再求高斯符号，那它的可能值可能是多少？好，那就说 x 如果是整数的话，那整数高斯符号出来，啊，应该就是原来那个数，啊，因为高斯符号是不大于这个数的最大整数，那如果它是整数的话，那就是它本身，就是它本身。所以它是整数的时候，就出来就是 x。那 x 减 x 就是零，零也是整数，所以出来就是。好，那第一个如果它不是整数，那它一定可以写成一个整数加上一个小数。好，那我们可以让它写成一个数加上一个正的小数。好，不管这个 a 可能是负的。你都可以做到这样，做到这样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取高斯符号的时候，它是比这个 x 还要再小一点的最大整数，好，因为它本身不是整数。那比它小一点的最大整数就是去掉一点点正的，因为比它小，去掉一点点正的，那其实就是这个 a。好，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，就是负了三有二。那它可以写成什么？负四加上0.8，所以它取高斯符号的话，其实是多少？负四，对不对？负四。好，所以是比这个，好，这个你把它加上一个正数的话，那这个出来的答案是这个。所以这个去掉一个小稍微一点点的正数。好，大一的一些小数把它去掉，那剩下就是这个 a， OK 吗？好，那 x 就是 a 加 b 啊，就是这样。那你的 a 就可以去掉，那就剩下负 b， 负的一个零点多，那负的零点多的话，取高斯符号，那不就负 b 吗？看见吗？好，比如负的0.3，那这个应该是比它小一点是负一整数，零比它大。最大值是负一，那我们等于你等于负一，好，因为 x 不是整数就不是整数，就只有分这两种，啊，这样，直接表，好，那第九题他说，只要两个人呐、啊，他们丢一个公正的硬币若干次，如果这个硬币啊出现两次正面之后，那就算胜了。那如果是反面出现四次的话，好，你算胜。好，那问甲胜的几率。好，那你开始丢的时候，可能甲一开始丢两次都是正面，那就胜了。好，所以两次都是正面 ，C 二取二，每一次正面的机会二分之一，所以 C 二取二二分之一8。那也许你是丢三次才胜，那也就是说你最后一次是正面，但是前面两次有一次反面，有一次正面，这个可以怎么样排列？它可以排列，哦，所以前面两次选一次正面，一次反面，那 C 二选一，二分之一次，二分之一，然后最后还要再正面二分之一。好，那如果你第四次才胜的话，第四次才胜的话，那表示你前面三次啊，好，抱歉，正面两次就胜利了，所以只有一次正面，好，那其他是反面，好，那第四次会得胜的话，可是这个是第二个正面，那前面有一个正面，前面三次里面有一个正面，所以三次选两个是反面。你这要写一也没关系啊，一样。那二分之一两个反面，一个正面，最后正面。好，那也许五次才胜，那就是最后是正面，那前面有一个正面，三个反面，好，这样五次。好，那也就是说这个可以排列，所以前面四次选三次反面。那二分之一的三次方，那一次正面，最后正面也是二分之一。好，那会不会到第六次甲才胜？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前面这个如果再增加，
就有四次的反面，四次反面你就先胜了，就轮少你先胜了。好，所以就是有这几种，所以答案算出来就是，把这个算一算，16分之13，没问题。